小熊的新朋友。小熊住在森林里，他每天都喜欢在河边画画。可最近，他总是画得有些心不在焉，因为其他小动物都在忙，没有时间陪他玩。小兔在学跳舞，小松鼠在采松果，连平时最爱跟他聊天的小狐狸也去帮妈妈做事了。一天，小熊拿着画本走到森林深处，发现一只小刺猬正蹲在树下，低着头，好像在找什么。小熊走过去问：“你在找什么呢？”小刺猬抬起头，急得快哭了：“我的小红果掉在草丛里了，可是我找不到。”小熊立刻帮忙。他们翻开一片片树叶，终于在一堆枯叶下找到了那颗闪亮的小红果。小刺猬高兴地说：“谢谢你，我叫多多，你愿意做我的朋友吗？”从那天起，小熊和多多每天一起画画、玩游戏。森林里的其他小伙伴见他们玩得开心，也常常加入。小熊发现，原来朋友不仅是陪伴，更是在需要时伸出手的那个人。